2020年，属鸡的朋友整体的运势将会如何呢？今年是属于合旺的太岁的一年哈。那学业事业的等级将是四颗星。学业事业呢，在属鸡的朋友可谓是巅峰之年了、学习能力变强，专业的能力精进，很容易可以学有所成，风生水起。今年呢，也处处有贵人的帮助，事半功倍。但是今年容易急功近利，进而会错失良机，加上呢，容易遭遇口舌是非，容易行事半途而废，而异性的关系也容易让事情变得更加复杂。所以这些是属鸡的朋友是需要注意的地方了。正财偏财运四颗星，求财的机会变多，正财是平稳的，是个勤奋得财的年份，需要多劳多得。今年的偏财和投资理财方面容易有小得，也有利于合伙的一个信息出现。所以呢，要注意的是要循规蹈矩合法求财，不然的话轻则损财，重是容易牵扯的官司的哦。健康安全等级两颗星，健康总是不容乐观，今年容易感觉到压力大，失眠啊，心情起伏不定啊，忧愁的情况也容易出现。所以呢，要注意多保养，保持良好的作息，不然容易旧病复发，而且能够同时产生新的状况，新的疾病哦。那么要注意脾胃四肢方面的一些问题，要做好这个保养。婚恋跟桃花的等级是四颗星，今年感情稳定，社交圈子会变广，人脉会变得更加旺盛，容易得到异性的青睐和赏识。单身的朋友有长辈贵人的牵线，好好的把握机会。单身的男性桃花是兴旺的，而且是有正缘的来临，是有机会开花结果的哦。单身的女性呢，上半年桃花是不错的，可以主动出击。可是那个感情记得不要头脑过热，要大眼识人啊。有伴侣的朋友呢，记得要保持专一，尽量远离烂桃花哦。那么2024年属鸡的朋友有哪些看处方呢？尤其要注意健康、财运以及要化煞的一个功效，所以呢，可以选择我们的五帝钱或者是六帝钱。今年呢，家宅布局哈、属鸡的朋友属于正西方的位置，是需要化解五黄大病位的，所以不妨也可以增加这个我们康泰的铜铃来做化煞的一个功效，然后保护全年的健康跟平安吧。